尊敬的先生们，女朋友好啊！欢迎你们再次光临到小刘直播间，请注意小刘 ID 675380。下面把这首低音送给现场的兄弟们，用心感受 MC 小刘带给你不一样的快乐。高高山上一老生，我了三算那段几千程，要问老生年多大，我了记得黄河九等青，五百了年前等一等，中过了四千五百吨，老生收了八徒弟，我了八个徒弟有法名，大徒弟叫做青头愣，他妈二徒弟叫做愣头青，三徒弟叫做曾三辫，他妈四徒弟叫做点山僧，五徒弟叫做蹦不了八，六徒弟叫做八不了蹦，七徒弟叫做随风倒，他妈八个徒弟倒随风，八个徒弟八中一，把这八仙过海显其能，青头愣会打青，愣头青他妈会装中，曾三辫会水管，他妈点山僧他妈会捧生，蹦不了八会打鼓，八不了蹦他妈会年轻，他妈随风倒他妈会扫地，他妈倒随风他妈会点灯，我他妈就是黑社会，追我的姑娘得排队，左青龙右白虎，中间纹了个拉拉裤，大裤衩大拖鞋，他妈谁不见我喊刘爷，一轮明月我扫大地，脱下了裤衩放个屁，左手钱包右手刀，我不倒下天不钻雕，人称了江湖大三炮，身后的兄弟闻我尖叫，突然往前这么一跳，大喊一声卖好的药，拿起了钥匙锁上了门，颠颠打打骑着三轮，挂上了武当开着销魂，手握着刹车就是油门，按下了喇叭不不乱叫，一溜黑烟把这心跳，前面的车靠边靠边，后边有车队，只说一个我俩倒一个，哪个说好都不错，做一个我倒一个，我的另类喊完了，感谢兄弟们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转发低音 MC 小刘。